嗨，我来报喜了，我们到了，一共就生了4只啊。昨天晚上咱们一起等的那个小老五，它并没有。到了的肚子呢，现在也还是这么的大，哎，不知道是为什么，估计是子宫没有收缩好吧。孩子太能吃了，然后没准是赘肉而已，什么都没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然后这4只全都是弟弟，哎呀，别唱了！我这一刚来，他们都开始叫。那个全是弟弟，应该是2只高脚，2只矮脚。目前看应该是啊，全是小弟弟。现在我也分不清哪只是老大，哪只是老二了。哎呦，你咋那么厉害呢？我看看怎么事儿，还哈我！哎呦，你的小肚真鼓呀！这你妈妈这营养不白吃啊，好可爱呀，有没有？